欢迎收看蛋蛋去帽峰山打野捞虾吃烧鸡的一天。蛋蛋今天要去帽峰山玩嘛？看看我带了什么，带了一个网兜，今天要去网一下小虾。到了帽峰山脚下，哎，这条路好美啊！真心感觉别人家的村子真的好美啊！蛋蛋现在就要在这条小河这里捞虾。 这下面那么多小草，我现在捞一下，看能不能捞到虾。毛都没一条。刚刚才说捞不到虾，你看现在捞到了啥？一条了鱼，嘴巴那么大了。这个鱼是有点好看的，我看了它一下，好像是有个腿一样的东西。捞了一个很大的黑壳虾，装起来先。哇，现在好多了。这么一捞都有虾，这是一只虾，胡须很长的。今晚龙虾煎蛋有着落了，这里又有一只。 又有虾，你看这个是绿色的，是青鱼。这一下就有了吧？很大一个。我感觉这里就是小孩子玩水的天堂啊，随便捞一下都有虾。又捞到了一个。这地方环境不错，可以够我玩一天。等一下我要去找找野菜，听说这个是水蕨菜，但是它们都好小，我都不知道有没有菜心的。我来这里看看能不能找到野菜。 这个像一个很漂亮的铜钱草，不知道是不是？我看到这种很漂亮的小野花，发现了艾草，闻一下，确实是一股艾香味啊！不要带那个嫩的就行。我只找到了2个。我找到了一个非常适合我摸虾的地方，就是这棵榕树下面。下去看看，这里还有台阶下呢。这个位置。 属实是有点美，又要脱鞋子了。捞第一把，看能不能捞到，那种实力最多的了。哈哈，一下子就捞了3、4、5、6个虾，太猛了这里。这一堆都是，这个是我捞过最大的，感觉自己像练习过了再来的。我就在这个位置坐着捞，看能捞到多少。怎么会这么多？基本上每一捞都有，里面估计有上百条的，好多啊！还有一个大的。这条路太美了，一路都是黄枫林，美极了。 现在要去找个农庄吃饭，哇，地上也好漂亮，满地的花，好漂亮。吃烧鸡喽！你手烫不烫？不烫，看着都很烫。我来尝烧鸡了，看着很脆哦。里面的肉都是有肉汁，好吃。今天这个烧鸡。 我这几天还说减肥，不用减了。这个烧鸡真的挺好吃的，鸡不会太嫩，肉质也很多。这2天都上火了，吃了点这个烧鸡更上火。这颗芒果爆花了，天哪！河里有好多假芋头。 这个看着像水蕨菜，不知道是不是。吃饱饭来到铜锣湾水库，看看这个水库美不美？灯塔真的很像马鞍山的。看看这边的水库，不算特别大。水库旁边就是上山了，帽峰山上去，10块钱一个人。遇到了一只猪，嘿，二师兄，他好乖呀，都不理人的。